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勇哥侃侃侃。今天我们说一下2025年度主流代理协议从拉到夯的综合排名大集结。那本次排名的话，仅仅是我个人的独断，如果你有不同的意见，那肯定是你说的对，这个大家要清楚。那排名的结果仅供大家参考娱乐。那大家可以看到啊，我头上那12个相对来说主流的代理协议，因为我这里只列出主协议名称，而它后面的传输协议以及安全层 TLS 这里的话，我并不多做分类。如果这样一分的话，排列组合实在是太多了。因为相对来说，传输协议对这个综合排名影响也不是非常的大。除了等会说到的这个传输协议可能影响比较大啊，其他都大差不差。那这里的话，我会随机抽取协议进行一个排名啊。那首先啊，我们挑这个 Children， 它的主要特点就是伪装标准网站访问，它是必须要申请证书的，它的结构相对来说比较简单。那最早出来的时候，它的伪装能力的确是比较强，那到现在的话，那就是一般般了。所以我给 Children 的排名啊，它仅仅是 MPC 的水平。好，那接下来我们说一下 VMS， 也是一个比较老的协议了。那目前来看，它的特征也是非常明显的，但是它有一个非常大的优点，就是几乎所有设备都能支持 VMS， 所以给它的排名还是 MPC 吧。那下一个我们要说一下 SS， 就是这个 Shodan Socks。现在呢，几乎都是用于某些内部的协议或者是机场的中转。如果你平时搭建的话，被封杀的概率还是有的。由于它年代是非常久远了，各种特征也是被研究的不要不要的，所以我们只能给它排一个拉完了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再说一下目前是比较新的一个协议，就是 NNTLS。那 NNTLS 的话，它具有自我消除代理特征的一个功能，使自己呢不像代理，那听起来还是比较牛逼的。那我们把它排在顶级。然后下面一个我们要说一下 HY2， 通过 UDP 暴力加速啊，专治各种垃圾线路。但是由于它是 UDP， 所以它非常容易被营运商给针对，受到各种 QoS 的限制，我就把它排到人上人这里吧。那说到 HY2 的话，肯定不要忘了它的一个兄弟，它的兄弟就是 TOIC， 相对于 HY2 就比较温柔一点，因为它也是 UDP 协议，所以也会受到运营商的 QoS 的限制，所以呢，我们还是把它放在人上人这一档。下面一个协议挑一个最长的吧。为什么我把它搞得这么长？因为它目前是比较火的一个协议，虽然它的主协议 VLS 出来很长时间了啊，但是它的传输协议以及它的各种流控啊、加密啊，目前来说宣传的也是非常完美。那这里指的就是 VLS Reality、XHTTP、VSON 以及 ENC 加密。那这里的话，我为什么把它弄得这么长呢？因为单纯的一个 VLS 已经不能说明很多事了啊，它的形态实在是太多了。那这个形态的话，相对来说就非常牛逼了。理论上啊，它可以防探测，又有伪装，又有加密，优化特征。目前呢还在更新优化中。这里给它什么排名呢？这里的话排名啊，只能给它夯啊，只能给它夯啊，只能给它夯。好，那下面一个协议就是 SOCKS HTTP。 为什么看起来这是完全两个协议呢？因为这两个可以说是代理的鼻祖，所谓真正的裸奔啊，无加密，现在一般仅限于本地的网络或者是内网的转发。如果你直接在上面套上公网的话，一露头就被秒封。那我们这里的话，仅仅单纯的看它来做代理协议的话，我们只能给它拉完了。接下来就是这个 Shodan Socks 2022。那这个协议的话，是对刚才说的 SS 协议的安全的优化。那目前它的安全性相比于 SS 的话就好一点。那我们这里的话，给它的排名也只能是 NPC 了。下面一个 Shodan TLS， 这个协议的话，相对来说就比较冷门一点。那它的话基本上是 SS 套了一个强力的 TLS， 它是实时转发真实的伪装网站进行握手，所以说啊，我们听起来它还是比较牛逼的，还是给它一个顶级的待遇啊。接下来我们说一下 WireGuard。 那 WireGuard 的话，严格意义上来说，它也不是什么代理协议啊，单纯的一个 VPN 的协议。
相信之前用过 WRP 的朋友们一定知道啊 ，WRP 最早就是基于这个 WireGuard 的，但它是比较明显的 UDP 的一种形式，所以说呢，跟 HY2 以及 TOIC 一样，会受到营运商的 QoS 限制的，所以你直接用它做代理是比较拉的，所以我们只能把它放到拉完了这里。好，那还有最后一个就是 Knife Proxy， 部分朋友们可能没有听说过，你可以理解为它是一个高仿真实的谷歌浏览器进行一个流量的转发，所以说呢，它的伪装性还是比较 OK 的，虽然它的客户端比较少一点。那这里的话，我给它的排名呢是夯。那你会发现啊，这里我还带了一个什么各种 TLS。这里所谓的各种 TLS 呢，算是 VLS、VMS、Children、SS 套了一个 TLS 证书吧。所谓各种 TLS 加密的，在强看来啊，它是没那么容易死，但呢又非常好识别。虽然它是加密的，那我只能把它排到 MPC 这里。各种协议带 TLS， 很多情况下只是加密而已，并不能做到伪装。而且用的人呢也是非常的多。OK 啊，那这个就是勇哥对2025年度主流代理协议的一个排名。可能你还看到过其他比较私有的、比较小众的协议啊，没有在我这个排名中，但这个呢无所谓啊，大家只要自己喜欢哪个协议就上哪个协议。如果你认为所谓的安全性、隐秘性、伪装性比较好的话，那这里的话建议使用顶级和夯这两档啊。如果你是能上就行无所谓，那你就可以用人上人或者是 MPC。OK， 好，那今天拉到夯的代理协议排名就简单的说到这儿。那勇哥每年年末的话，计划呢都会做一个代理协议的一个排名啊，供大家参考。最后还是那句话，本次排名仅个人独断啊，如果你有不同意见，那肯定是你说的对。那今天排名这点事就说到这儿，我们下期节目再见，拜拜。